有请二位新人取下彼此的指环。浩明，请以丈夫的名义为她佩戴无名指上。有请新娘取下指环，请以妻子的名义为浩明佩戴这枚戒指。我爱你没错，是你改变了我。女士们、先生们，让我们响起热烈的掌声，有请二位新人可以深情地拥吻彼此了。如果曾被你记得就足够。无边泳池见。你说喝醉的人是不是很容易淹死啊？喝醉了在游泳池不安全，上来。我不想回去，我就想在这儿醒醒酒。随便你。你真的不怕我像我姐那样淹死吗？不要轻易说淹死这个词，对谁都不好。今天是我的婚礼，你这样闹有意思吗？浩明哥，你还记得我们第一次见面吗？我记得很清楚，那天你穿什么颜色的衣服，甚至那一天的阳光，空气中散发的味道，每一个细节，我都记得清清楚楚。我原本以为我可以潇洒的放手，但你今天真的结婚了。当我看到你步入礼堂，我才知道，原来我根本不可能接受。陈浩明，我爱你。我已经结婚了，请你自重。你是说那个女人吗？你别以为她是什么纯情小白兔，她一见面就跟我装亲热装姐妹，不就是想知道我们什么关系吗？那个许愿心机深得很。你为什么要和他结婚？今天你在婚礼上面的协助已经非常卖力了，也没必要有任何的发散性想法，大可不必。如果你酒醒了，快点回去吧。
许岩就这样默默看着女人对沈浩明表白，脸色很是平静。隔天，沈浩明和许岩准备去度蜜月，白莲花又出来恶心许岩，说以前沈浩明带着她去过好多地方，吃过好多餐厅。许岩丝毫不示弱，直接反击回去：你浩明哥还带你去过哪些地方？麻烦你都整理好发给我。喝了酒就别进泳池，容易被淹死。女人这才反应过来，昨晚她料到来到荆州后干起化妆品推销员的乔琳，竟然意外地遇上了自己大学时期暗恋的同学于一鸣。刹那间，乔琳心中涌起一阵惊喜。然而就在她刚要迈出步伐追上去的时候，舍友突然冒了出来将她拦住。我要试妍妍。哦，原来舍友是来试用化妆品的。乔琳心中虽有些无奈，但还是热情地接待起来。可谁能想到舍友这一试用，便耽搁了乔琳大量时间，而且最终一个化妆品也没买。乔琳无奈之下只好拿出规定，告知舍友一个人一周只能试用6次化妆品。没想到舍友不但不理解，反而声称之前没这个规定，还警告乔琳小心自己投诉他。说完便匆匆离开了，留下乔琳呆愣在原地。下班后，乔琳拖着疲惫的身躯回到出租屋，刚进门就意外听到了舍友在打电话。你们别舍不得花，早上吃几个鸡蛋都算来算去，能弄几个钱呀？好，知道你能赚，但是自己要照顾好自己啊。从电话内容中，乔琳得知舍友省下化妆品的钱是为了能让远在老家的父母过上好日子。这一刻，乔琳心中五味杂陈，被舍友的孝心深深打动。她没有丝毫犹豫，拿出一堆化妆品送给了舍友。这些都是你试过的试用装，我带了点新的回来给你，以后你就自己在家画吧，别去柜台麻烦我了啊。你老去柜台麻烦我，我就净得伺候你了，我怎么赚钱呀？舍友收到化妆品后，或许也觉得过意不去，便搬来一箱牛奶作为感谢。这份朴实的情谊让出租屋里的氛围多了几分温暖。可命运似乎并未打算就此放过乔琳。第二天在库房搬运物品时，意外突然降临，经理接了个电话的间隙，乔琳的手臂不慎被上方掉落的货物砸到，钻心的疼痛袭来，但乔琳咬着牙还想坚持继续工作。好心的经理见状赶忙劝说她去医院，于是在舍友的陪同下，二人匆匆赶往医院。来到医院后，乔琳独自走进门诊室，医生一番熟练的操作后，成功将乔琳的手臂复位，并给她戴上了手臂吊带。你还真是一点没变啊。就在这时，医生缓缓摘下了口罩，乔琳定睛一看，竟是当天在商场遇到的暗恋同学于一鸣。一时间，乔琳又惊又喜，心中泛起层层涟漪。于一鸣关切地询问起乔琳家人的情况，得知乔琳的家人都在老家，只有许岩还在荆州。原来于一鸣曾向许岩表白却被拒绝，此次见到乔琳，便想通过他再次见到许岩，于是提议让许岩来医院接乔琳。不久后，许岩匆匆赶到医院，看到受伤的乔琳，他急忙询问情况，得知并无大碍后，便与这位曾经的老同学于一鸣聊了起来。于一鸣看着眼前曾经的白月光许岩，心中满是感慨。二人开始深入了解彼此的现状。交谈间，于一鸣注意到许岩手上那枚耀眼的20克拉大钻戒。你结婚了？
上个月。瞬间明白二人之间已再无可能，心中不禁涌起一丝失落。随后他默默返回了自己的科室。然而此时的乔林却已被于一鸣深深吸引，目光始终追随着他的背影。随后许岩带着乔林回到那间狭小且简陋的出租屋，看着屋内仅有一个卫生间，家具也不齐全的环境，并且他看出乔林铁了心要留在荆州打拼，便决定帮他改善居住条件，同时也为了减少自己日后的麻烦。当天晚上搬家人员便上门准备将乔林的东西搬到对面的房子里。乔林本想拒绝，他觉得这样太麻烦许岩了。许岩见状便提起小时候乔林对自己的帮助，这份情谊许岩从未忘记。就在乔林依旧有些犹豫时，许岩说出了一个让他无法抗拒的理由。我忘记告诉你，新家公寓邻居是于一鸣，不用搬了，几位大哥。搬得搬。那个对不起啊，刚刚那个我帮你们搭包产。当听到新家的邻居是于一鸣，乔林的态度立马360度大反转，立马就搬家。许岩对这个姐姐很了解，他也知道姐姐一直都暗恋于一鸣，所以他就是故意这么做的。乔林搬过去的第一天大早就收到了于一鸣的早餐，这让他万分惊喜。乔林，你手不方便，给你买个早餐。许岩一心盼着姐姐乔林能过上好日子，他不仅精心安排让于一鸣成了乔林的邻居，还特意拜托于一鸣在生活上多多照顾姐姐。对，一会儿我把食堂菜单发给你，中午想吃什么你就告诉我。走了，拜拜。此刻的乔林拿着手机专注地翻看着菜单，脑海里满是对未来生活的美好憧憬，却不知一场风波正悄然酝酿。另一边，许岩的前男友林涛正在家中遭受父母的严厉训斥。原来林涛父母得知乔林的父母购置了一处门市房，便不假思索地认定那是用了他们给儿子的彩礼钱。老两口气愤不已，责令儿子立刻去把彩礼钱追回来。林涛无奈之下只得发消息给乔林，却惊愕地发现自己的微信和电话都被拉黑了。走投无路的他只好前往荆州，去找已成为家宴主持人的许岩。当林涛赶到许岩之处，却被安保人员以没有证件为由拦了下来。他心急如焚，却又无可奈何，只能眼巴巴地望着里面，心中满是焦急与愤怒。而此时的许岩正和于一鸣在公司外面的餐厅见面。然而二人见面，一方面是为了感谢于一鸣对乔林的照顾，另一方面于一鸣也希望能劝说许岩和乔林缓解关系，让他们成为真正的姐妹。然而许岩心中有着自己难以言说的过往，那些经历如同伤疤，不愿轻易被人揭开。他打断了于一鸣的话，表示保持现状就足够了。就在这时，林涛竟意外找了上来。他看到许岩和于一鸣在一起，顿时怒火中烧，认定是许岩在背后捣鬼，才导致自己和乔林分手。许岩见状，急忙起身准备出去和林涛好好解释，可林涛情绪激动，一把将他推倒在地。恰在此时，许岩突然瞥见之前刁难自己的同事出现在餐厅外面，他深知自己目前的身份不宜暴露，情急之下便对林涛说可以带他去见乔林。林涛信以为真，二人匆匆离开了餐厅。等那位同事来到餐厅时，于一鸣并未提及刚才发生的事情，表示刚刚二人只是撞在一起，没什么事情。随后许岩带着林涛来到一个相对安静的地方，将事情的来龙去脉一五一十地说给林涛听。可林涛却固执地认为分手是别人的错，始终不肯面对现实。许岩见状，严肃地告诉他，二人已经分手，没有任何关系了，不允许他再去干涉乔林的生活。为了彻底解决此事，许岩还提出自己可以把彩礼钱全还给他。然而林涛却依旧不依不饶，眼看没办法从许岩这里得到满意的结果，竟准备去许岩的公司耍无赖。哎，这准是彩礼的事吗？我要的是人。我不知道。不说是吧？那我就天天来，我上你们单位去要人，上你婆家去要人。你不是嫁得挺好吗？我让他们了解一下，你到底在外边干了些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许岩看着眼前这个如此不讲道理的人，心中满是厌恶，压根不想再与他纠缠。随便你。直接转身离开了。第二天，许岩来到乔林家中，把昨天发生的事情一五一十地告诉了姐姐。为了平息这场矛盾，也为了防止自己身份暴露引发更多麻烦，许岩决定还给他们家彩礼钱。乔林觉得这家人是真的很奇葩，既然他想见自己说清楚，那就见面打死他。许岩见姐姐只知道使用武力，劝说她不要这样做。既然跟林涛分手了，那就跟过去一刀两断。昨晚他跟林涛聊过了，他在乎的是乔林对自己的感情是否忠诚，但他的父母在乎的无非就是钱，只要把钱给出去了，就算
我原以为他会不依不饶，没想到这个人突然就消失了。不久后，许岩无意间发现沈浩明为了向父亲证明自己的实力，正在急于促成一项合作，可合作方十分瞧不起他这个太子爷。别吞吞吐吐，说。黄总说你是太子爷。令人始料未及的是，沈浩明志在必得的18号地项目竟横生波折。对方公司黄总听闻沈浩明是太子爷，并不想与他过快的签订合同。沈浩明面对这突如其来的状况，虽心中恼怒，却也无可奈何。无奈之下，他只能暂时按照原计划继续推进相关工作。回到家中，妈妈看着沈浩明疲惫又烦闷的神情，心疼不已，便劝说他刚进公司，很多事情处理起来难免棘手，有些难题还是先让你爸爸去解决为好。毕竟面对新人合作时，难免会有所顾虑。沈浩明听着妈妈的话，心中五味杂陈。他知道妈妈是为他好，但自己内心的那股倔强和想要证明自己的决心，让他一时难以接受这样的安排。就在这个时候，许岩敏锐地察觉到了沈浩明此刻的烦闷与苦恼，他看在眼里，疼在心里，决定要为沈浩明做些什么。到了晚上，许岩轻轻拉着沈浩明的手，二人一同来到了泳池旁边的台阶旁。许岩从女佣那里打听到，台阶上有一处沈浩明小时候做的石雕，原来小时候这处台阶缺失了一角，父亲本想着找人修补，却被年幼的沈浩明拦了下来。沈浩明凭借着自己稚嫩却充满创意的想法，亲手制作出了这个石雕。此刻在柔和的月光下，许岩看着石雕上面有一只小熊和一扇窗户，他意识到这只小熊就如同小时候的沈浩明，躲在房间中。虽然内心可能充满了孤单与无助，但他却总是把所有的不开心都深埋在心底，只展现出开心快乐的一面给外人看。所以我就给他安了一盏小灯，希望可以驱赶走那些不开心的阴霾，不再这么孤单。也就在这个时候，许岩希望沈浩明能明白，真正的伴侣不仅能看到他的光芒，更能与他一同分担生活中的风雨。终于，浩明被许岩的真诚和温暖所打动，那道一直紧闭的内心防线渐渐有了松动的迹象。他轻轻将许岩拥入怀中，二人在这静谧的夜晚紧紧相依。为了帮助沈浩明解决18号地项目的难题，许岩开始四处奔走，积极打听对方公司黄总的消息。经过一番不懈的努力和多方打听，他终于得知黄总为人十分古怪。原来黄总的老婆曾经身患重病，黄总不顾一切地放下所有的工作和生活，全心全意地陪着老婆四处看病。然而尽管他付出了所有的努力，倾尽了所有的心血，最终还是没能保住老婆的生命。这件事对黄总的打击极大，将他原本平静的生活彻底打乱。此后他的许多行为都变得十分奇怪。如今他在世上唯一的亲人，就只剩下在养老院的岳母于淑芬。于是一个计划在许岩的脑海中逐渐成型。第二天，许岩以捐款的名义精心准备后，成功来到了养老院。在与工作人员一番客套的交流后，他便怀着忐忑又期待的心情，准备前去见于淑芬。当他终于见到于淑芬时，却发现老人已经患上了阿尔茨海默症，且处于中晚期，状态十分不好。老人的眼神迷茫而空洞，不仅拿着扫把到处击打，嘴里还念念有词，又用手里的泥巴捏成素丸子。也就在这个时候，许岩想起了姥姥做的素丸子，那熟悉的味道和温暖的场景，如同电影般在他的脑海中不断回放。晚上回到家，许岩便和姥姥开始打视频电话，让姥姥指导自己做丸子。第二天，许岩再次去拜访于淑芬，他先是从包里拿出精心准备的美味桂花蛋糕，随后许岩想起之前了解到的信息，说起他和自己的姥姥都是支援边疆建设的第一批援疆人，他们有着相似的经历和回忆。果然，这一番话语让于淑芬暂时稳定了下来。然而就在许岩准备喂她吃蛋糕的时候，老人突然又一次失去了记忆，他眼神变得迷茫而警惕，认为许岩是小偷，不仅将蛋糕弄在许岩的身上，还紧张地拿出自己的泥巴丸子开始查看。眼看自己的泥巴丸子没缺少后，许岩便拿出自己亲手制作的素丸子。当于淑芬看到这熟悉的素丸子时，眼神中闪过一丝惊喜和熟悉，她的病情似乎在这一刻缓解了很多。在许岩温柔的安慰下，于淑芬开始吃起了蛋糕。许岩知道自己的这个计划或许能为解决18号地项目的难题带来一丝转机。许岩始终怀着满满的耐心与爱心，一次又一次地来到养老院陪伴于淑芬。他知道对于患有阿尔茨海默症的老人而言，陪伴与关怀是治疗病情的良药。许岩日复一日来到养老院，陪于淑芬坐在电视机前，和她一起看着那些充满生活气息的电视节目。锻炼时间到了，许岩会和于淑芬一起做操，到了吃药的时间，许岩更是格外用心，想方设法看着老人把药吃下去。终于在许岩日复一日的悉心照料下，奇迹终于出现了。于淑芬的病情有了明显的好转，她那原本混沌的眼神中渐渐有了清晰的光彩，甚至还能清晰地认出这个一直陪伴在她身边的女孩。您刚才叫我什么？这就许岩。您记得我名字了？哦，我一
一直记着你的名字呀。于淑芬病情的好转，自然也引起了黄总的注意。黄总平时工作繁忙，很少有时间来看望岳母，但每次来都能看到许妍在这里无微不至地照顾着老人。他看着许妍耐心地为岳母做出的这些事情，心中涌起一股深深的感动。他意识到这个女孩是多么的伟大，于是黄总开始多方打听许妍的身份。经过一番努力，他终于得知，原来这个一直默默照顾自己岳母的女孩，竟然是沈浩明的妻子。随后，黄总约上了沈浩明。这段时间，你爱人许妍经常去照顾我岳母，我岳母的病情也得到了缓解，状态也比之前好了许多。难道你不知道？他没有跟我说过。这次见面，黄总表面上说是想和沈浩明一起打球娱乐一下，然而随着交流的深入，话题逐渐转到了工作上。沈浩明敏锐地察觉到这是一个难得的机会，他开始有条理地分析起黄总公司目前面临的问题。他指出，如今黄总的公司正面临着明远集团的激烈竞争，在市场上处于十分被动的局面，而只有2家公司展开合作，才能整合资源，发挥各自的优势，完美解决当前面临的问题，让黄总的公司顺利进入核心的竞争圈，在激烈的市场竞争中占据一席之地。打完球一起吃个饭，到时候详聊。然而就在沈浩明和黄总为了合作事宜积极沟通的时候，一场意想不到的风波正悄然袭来。和许妍处处作对的孙思维对许妍充满了嫉妒和敌意。这天，他从同事这里突然看到一则新闻，新闻上报道了一名女子利用假身份，请演员先后和3个男人举办婚礼，从中骗取了巨额彩礼。这则新闻瞬间吸引了孙思维的注意力。就在他仔细看新闻图片的时候，突然觉得图片上的演员有些眼熟，他的脑海中立刻浮现出之前不久许妍结婚的场景。当时许妍在整个公司只邀请了主任和一位闺蜜参加婚礼，这让孙思维一直心存疑虑。此刻这个念头如同野草一般在他心中疯长起来。于是孙思维来到主任的办公室，他手里拿着一盒茶叶，脸上堆满了虚伪的笑容，说是来给主任送茶叶的，实际上想要得到主任手机中的照片。他装作不经意地和主任聊起天，然后表示自己想要看看许妍婚礼的布置，说是想为自己以后结婚做打算。主任没有多想，便把手机递给了他。孙思维接过手机，装作认真查看的样子，实际上却在悄悄地将照片传到自己手机上。得到照片后，他迫不及待地开始对比刚刚看到的新闻。果然，他发现照片上的2个人竟然出奇的相像。此刻许妍的父亲是演员的事情暴露无遗，孙思维觉得这是一个绝佳的机会，他立刻找到了自己多年来一直联系的狗仔，在狗仔的指引下，成功找到了许妍的假父亲。孙思维和狗仔气势汹汹地来到假父亲面前，准备拉着他上车，想从他口中套出更多关于许妍的秘密。然而这位假父亲显然不愿意配合，他皱着眉头，一脸不悦地表明自己根本不认识许妍，还强调自己压根都不姓许。他试图挣脱孙思维和狗仔的拉扯。你别着急，我现在不需要你承认什么。我们既然能找到你呢，肯定就不是毫无根据的喽。合作一下吧。他带着小助理找到假扮许妍父亲的高亮杰，威胁他配合自己，想着在台里推举财经主播的时候给许妍致命一击。一切准备就绪后，他来到许妍面前说了许多奇奇怪怪的话。你放心，我的这个样片绝对真实，而且足够震撼。他的话许妍并没有在意，而是时刻准备自己竞争财经主持人。他的表现极为出色，评委们很是满意。隔天，孙思维特意邀请许妍做自己节目的嘉宾。许妍不知道他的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并没有答应。可就在这时，主任出来助攻孙思维，无奈之下，许妍只好答应。节目开始后，孙思维先是向大家讲述了最近骗取高价彩礼的那个新闻，接着又请来了高亮杰。许妍看见他的那一刻很是惊讶，孙思维看见后觉得自己稳赢。他打开许妍婚礼的照片做对比，还不停地质问2人之间的关系。请问你们是什么关系？照片上的这个人是不是你本人？你是不是许妍的假冒父亲？请你正面回答。许妍见状站起来，把事情的焦点转移到2人的竞争之上。所有人都明白孙思维的能力不行，是他羡慕嫉妒自己，所以才请人来陷害他。可孙思维看着许妍慌张表情，料定自己挖到的就是王牌。照片上的这个人是不是你？你到底有没有假扮许妍的父亲？看着孙思维在那里犀利的说话，在座的同事们也有一点震惊，此刻都在下面小声的议论。一时之间，许妍的身份就这样被大家怀疑，她也顿时被推到了风口浪尖上。而孙思维看到许妍有点慌张的样子，觉得自己这个王牌简直是太炸裂了。看到对方反应不过来的那种表情，更是到达了制高点的高兴。可他万万没想到事情会迎来反转，高亮杰临时变卦：不是，那人不是我。高先生，您这儿有块胎记对吧？啊，对，我这儿有胎记，你看这儿。大家拿出照片仔细对比，发现婚礼上的男人脖子上根本没有胎记。原来许妍在孙思维威胁自己后，便猜到他可能查到了一些东西，于是他约见了高亮杰，商量做了这场局。而且早在之前，许妍就让男人遮盖胎记，也算是他的一张保命符。此刻的孙思维彻底懵了，他认定2人就是串通好了。串通好了。
的是吧？在这给我做局呢！我劝你冷静一点。这场闹剧就这样结束了，因为节目失误，孙思维就这样被主任停职，还失去了竞选财经主持人的机会。事后许岩找到孙思维，让他不要再想着对付自己。孙思维很是气愤，责骂许岩就是个无所不用其极的骗子，连给自己提鞋都不配。而许岩并没有反驳回去，他余光中瞥见沈浩明来了，于是他故意靠近孙思维，激怒了这个蠢货。如许岩所料，女人被激怒后狠狠扇了他一巴掌。沈浩明看见后，立马冲过来关心许岩，而许岩则换上一副被欺负楚楚可怜的模样。你演什么呢？你是孙思维？我是。通知法务部，放下所有手头工作。我爱人遭遇职场霸凌，让他们马上出方案，追究他的责任。他叫孙思维。孙思维终究为自己的蠢付出了代价，而许岩则顺利成为了财经新闻的主持人。欢迎收看财经新闻，我是主持人许岩。穷女孩捏造千金身份嫁入豪门后，用自己的实力不仅帮丈夫拉到了合作，还让婆婆对她百依百顺，甚至家里的保姆都对她的印象改变。我觉得你现在跟以前不太一样了。哪里不一样？你现在啊，更像这个家的女主人。唯有家里的小弟弟对她意见颇大。原来自从许岩嫁给沈浩明后，大家都开始各自忙碌，从来没有人在乎弟弟浩辰的感受。为了引起大家的注意，浩辰不是在学校打架，就是各种闯祸。老师3天2头的给沈母打电话，沈母虽然是豪门太太，但也害怕老师的电话。同时他和沈父应酬很多，根本没有时间去处理这些事情。他见许岩很有耐心，便让他帮忙带浩辰。而他刚把许岩拉进家长群，就看到班主任在群里发浩辰跟同学发生冲突，还把人家给打伤了。许岩看了看正在逗狗的婆婆，只能硬着头皮去学校处理。处理完后，他本想着跟浩辰谈一谈，想知道他闯祸的原因，可浩辰并没有理会他，直接离开了。回到家后，许岩将学校的事情告诉了众人。婆婆嫌麻烦，决定将浩辰送去国外读书。这番话正好被回来的浩辰听见，他以为是许岩告状，才让妈妈起了送自己去国外的念头，因此把自己受到的所有冷落都怪在了许岩身上。你来了，先是让我哥喜欢上你，然后又讨好我爸妈，让他们都喜欢上你。结果没想到我不吃你这一套，然后你就想把我赶走，对不对？对。我告诉你，我是绝对不会出国的。这番话让许岩明白，小孩之前所做的那些事情，只不过想让家人的关注罢了。知道原因就会得到解决的办法。许岩表示，只要他保证不再发生今天这样的事情，自己有办法不让他出国。这又是什么招？隔天，浩辰去学习马术，往常都是哥哥来陪自己的，今天却是许岩来的，这让他内心无比失望。而为了吸引哥哥和爸妈的注意，他松了马蹬，故意摔到地上，造成骨折。这方法确实好用，爸爸妈妈和哥哥都陪在他身边，可也就见效一回。沈母请来护工后，就因为工作和沈父匆匆离开，沈浩明嘱咐了许岩后也离开了。看到自己又是一个人，男孩将气都撒到了护工身上。不要走，不要你不要就不要走，人呢？太不像话了！不是，大家许岩看见后，默默地将地上的东西捡了起来，并表示这4个星期都是他陪着，要是再不听话就收拾他。浩辰一听，立马来了鬼点子，他开始使唤许岩，一会要吃水果，一会要喝水，挑3拣4的，就是故意为难许岩。但许岩并没有惯着他。哥在的时候你就当乖小孩，你哥走了你就欺负我是吧？我是伤员，我是小孩，你欺负我，看我哥怎么收拾你。两人独自相处下，浩辰不再排斥许岩，许岩也用自己的方式靠近这个孩子。通过自己的方式，许岩成功和浩辰成为了好朋友。晚上，沈浩明赶了过来，许岩将自己录的视频拿出来给他看，明显能看出来男孩是故意的。现在的许岩是最懂浩辰的，因为浩辰想要的也是自己当初最想要的。小时候为了让爸妈注意自己，他也曾用过这个招数，可只要姐姐一出现，爸妈所有的爱都会加注在他身上。一个幸运的童年可以治愈一生，但不幸的童年要用一生去治愈。两人并不知道，弟弟根本没有睡觉。自此后，许岩成为这个家里浩辰最喜欢的人。而许岩为了帮浩辰完成心愿，他把画本拿给公婆看。在浩辰的世界里，爸妈回到家永远拿着手机，而自己则躲在孤僻的角落里。所以浩辰想要的不是 iPad， 也不是手机，他想要的可能是你们最珍贵的东西，就是时间。知道这件事后，沈父沈母也意识到他们的错误，于是他们都抽出时间陪伴浩辰，而就只是陪着看看电视。浩辰都是无比开心。沈浩明将这一切都看在眼里，为此特意送了许岩一辆红色的跑车。那么沈浩明到底有什么秘密瞒着许岩？他知道许岩的身世，又为什么要和许岩结婚？而许岩每帮他一次，都会拿出一样东西当做奖励。但不管沈浩明到底爱不爱许岩，这个家已经离不开许岩了。不管是沈浩明还是弟弟，就连婆婆也是一样。可回来了。怎么了妈？下个月初就是晨晨的生日，你看咱们怎么给他办好？他喜欢你，你想个主题，他肯定喜欢。我想想，事情交给你，妈最放心。
自从许妍当上财经新闻的主持人后，全家人都围在电视剧前看她。婆婆为此还特意挑选了一套珠宝送给她。此刻的许妍第一次感受到了久违的幸福。可就在她以为这种幸福会一直持续下去的时候，突然出现了一个不速之客。楼下大厅有一个姓周的先生找你。你还记得吗？我们俩第一次见面也是在咖啡厅。谁也没料到这位周先生与许妍竟有过一段意外交集。当年的许妍和周先生都在咖啡店内，各自与工作中介交谈着。许妍正为简历上父母职业一栏而苦恼，然而就在她愁眉不展时，面试官竟提出一个荒唐要求，让许妍在资料上作假，写成有国外经商经历。许妍一时陷入两难，内心纠结万分。就在这关键时刻，周同学挺身而出，及时阻止了许妍的作假行为。他认真地对许妍说，这种作假一旦被揭露，之前积累的所有信誉都会毁于一旦，未来的路将会布满荆棘。许妍听后陷入沉思，经过再三权衡，她最终决定以诚相待，如实填写资料。中介见无法忽悠许妍，便以各种理由拒绝为她介绍工作，随后气冲冲地离开了咖啡店。你这样，你这单我就做不了了，好不好？佣金有糊也不拿了，哎，什么情况？许妍失落地走在路上，手机铃声突然响起，又是一个公司拒绝她的电话。接二连三的打击让她的心情坠入谷底。就在她最无助的时候，周同学出现了。他手中拿着2朵用简历做成的向日葵，递到许妍面前，温柔地鼓励她不要放弃，要坚持下去。那2朵向日葵在夕阳的余晖下，仿佛散发着希望的光芒。然而命运似乎并未打算轻易放过他们。就在这时，周同学也接到了一个电话，电话那头传来他被公司拒绝的消息。不好意思啊，现在我也需要1朵。投资人手续不来了。那一刻，黄昏的光线洒在他们身上，两人竟成了同病相怜的苦命人。在交谈中，他们才知晓彼此的身份。回忆至此，许妍回过神来，看向面前的周泽远，好奇地询问他找到自己的原因。周泽远微微一笑，带着许妍来到自己的公司。一进公司便感受到一种蓬勃向上的气息。周泽远开始兴致勃勃地介绍公司的情况。公司近期完成了一系列融资，还在全世界各地开设了分部，甚至与各大知名机构达成了深度合作。此刻的他意气风发，浑身散发着功成名就企业家的自信光芒。二人来到办公室后，周泽远道出此次邀请许妍前来的真实目的。他希望通过许妍结识沈浩明，从而达成更多合作。许妍表面上不动声色，欣然同意，但心里却打起了小算盘。他提出想看看公司最近几年的财务报表，想对公司的实际情况有更深入的了解。就在这时，一位朋友匆匆赶来，说有重要的协议要与周泽远签订。周泽远抱歉地看了许妍一眼，便和朋友离开了办公室。许妍坐在办公室里等待的过程中，起身去了一趟厕所。没想到在厕所里，他竟听到了一个令人震惊的消息。我现在接的活特别轻松，网站一做，啥也不干，1天500呢，比你在剧组轻松多了。哎，要不你也过来吧？这个消息如同一颗重磅炸弹，在他心中掀起了轩然大波。为了验证这家公司是否如他所疑是个皮包公司，许妍决定四处探寻一番。他来到公司的设备区，工作人员手忙脚乱地操作着，却怎么也启动不了相关设备。他又看到有人打电话，走近一看，才发现电话线根本就没接上。再来到文件区，一旁的文件夹空空如也，没有一份有价值的文件。此时的许妍心中已然确定，这就是一家皮包公司。看着前来的周泽远，许妍强装镇定，说自己有事要先回去。周泽远似乎也察觉到了什么，于是看到了旁边空荡荡的文件夹，瞬间明白了许妍的意图。周泽远搞皮包公司骗钱，于是再次见到他，果断拒绝了他的要求。怎料周泽远早已做好了万全的准备，他以许妍的真实身份作为要挟。有一个道理你一定明白，那就是有些事情无论你再怎么努力，它都改变不了。就像我们这种赤身裸体的人，必须要给自己加上一件高贵的衣服。既然都是同类，那更要互帮互助了。面对周泽远的要挟，许妍真是累极了。回到家后，听见婆婆叫她，只能强颜欢笑的应对。明天婆婆的闺蜜马阿姨要带一个人来家里做客，不知道该做什么。许妍立马给出了意见，可她怎么也没有想到马阿姨带的人竟是周泽远。在喝茶的时候，周泽远不停忽悠两人，许妍只能眼睁睁看着他胡说八道。她不敢帮周泽远，更不敢揭穿他的真面目。实在听不下去的她借口接水离开了。可没想到周泽远竟追了过来，他彻底撕破脸皮，逼迫许妍让沈浩明投资。让你老公投资的事儿，我是跟你聊呢，还是跟你婆婆聊？你的商业计划书和你的财务报表，无论是我婆婆还是我先生看，都会发现漏洞。不要再想诸此的事情了。周泽远见许妍不上当，继续忽悠他，表示只要沈浩明一小笔的投资就行。但聪明的许妍很快就识破了他的阴谋。周泽远要的不仅仅是钱，他最想要的是沈家的名声，借沈家的势力骗更多的钱。你现在所做的一切都是敲诈勒索，是犯罪。小妍，我突然发现你这么维护沈浩明，这么在意他，你原来是个纯爱战士啊！我今天听到的最滑稽的故事，
说一个贫寒女骗子嫁入豪门，她不是为了钱，她居然玩起了纯爱。你说这是不是比天方夜谭更？许岩直接泼了他一身水。本以为周泽远会收敛，怎料他直接找到沈浩明这里，当着许岩的面在雷区不停的试探。此刻的许岩害怕他说出真相，更怕沈浩明被自己连累。许岩没跟您说吗？是他约我过来的。我事情太多了，忘记跟你说了。没事。不久。饭后，乔林不停地看着许岩。来之前，乔林咨询过律师，以许岩现在这种情况，即使以后身份暴露了，沈浩明只要是真心爱他的话，也是不用负任何法律责任的。许岩听完后，心里便有些高兴，没想到乔林也会考虑自己。两人就这样漫无目的地走在大街上，突然许岩看到旁边坐在一起听歌的两个女孩，想起小时候放学他经常会盯着 MP3 看，但因为懂事，从来都没有主动跟父母提过。乔林发现后，直接将自己的送给了他，姐妹俩就这样一起听着歌回家了。现在长大了，虽然说姐姐有些没心没肺的，但还是想着自己。许岩就是这样一个纠结的人，他不想被原生家庭困住，但只要他们对他好一点，他都会释怀以前的痛苦。爸妈从小就宠爱姐姐不理他，可听到爸爸得病了，还是会留下一笔钱让他治病。密码设置的还是乔林的生日，是因为爸妈从来没有给他过生日，肯定不知道他的生日日期。姐姐来到荆州，表面上很烦他让他回去，但看到他住在拥挤的出租屋，立马就给他换了大房子，还准备了生活用品，甚至将房子租到了他喜欢的人隔壁。网上有些言论说许岩是恶女，这个观点我并不认同。我们许岩可是个心地善良的好宝宝。从许岩与沈浩明、乔林三人共进晚餐后，许岩和姐姐乔林并肩漫步在街头。许岩心中一直存着个疑惑，终于忍不住开口问到乔林，为何今天吃饭的时候一直在沈浩明面前夸自己？乔林微微一笑，缓缓说道，因为我想啊，我还不是为了让他知道你很爱他吗？原来他之前咨询过律师，得知许岩和沈浩明之间的这段感情只要是真实纯粹的，即便有一天这场复杂的骗局被彻底揭穿，他们也无需承担法律责任。许岩听后心中恍然大悟，原来这么多年来，他和姐姐乔林之间的感情从未消失，只是被岁月和那一次次的刻意不见所掩盖，像被尘封在角落里的珍宝，等待着被重新发现。走着走着，许岩的目光被路边一对亲密的闺蜜吸引，她们头靠着头，共同听着耳机里的歌曲，脸上洋溢着幸福的笑容。这温馨的一幕让许岩的思绪飘回到了过去，曾经他也在街边满心欢喜地看着一款心仪的 MP3， 眼中满是渴望。而姐姐乔林就像他生命中的天使，敏锐地捕捉到了他的这份小心思，毫不犹豫地将自己的 MP3 送给了他。姐妹俩兴奋地插上耳机，手牵着手，一路欢声笑语地走回家中。那时候他们的关系就如同眼前这对闺蜜一般亲密无间，彼此分享着生活中的点点滴滴。想到这里，许岩才真切地意识到，他和姐姐之间的感情从未褪色，那份深厚的情谊一直都在。第二天，许岩接到了陪伴沈浩明弟弟沈浩辰的任务。当沈浩辰看到前来陪伴自己的是许岩而不是哥哥时，原本期待的眼神瞬间暗淡下来。无论许岩如何苦口婆心的劝告，他都一脸冷漠，不愿多说一句话。沈浩辰心里只想着去马场骑马，仿佛只有在马背上飞驰，才能暂时忘却心中的失落。许岩无奈只好跟着他来到马场，在场外为他拍照拍视频。沈浩辰骑上新换的马，眼神中透着一股无畏的倔强。他在马场上肆意驰骋，风在他耳边呼啸而过。然而意外还是发生了，由于他过于大意，在一个急转弯处，
脚从脚蹬上滑落，整个人从马背上重重地摔了下来。很快，家人纷纷赶到医院。经过医生的检查，沈浩辰腿部骨折，需要卧床休息。病房里气氛有些压抑，许岩和护工也来到了病房。儿子，爸爸和妈妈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应酬，明天再来看你。我们先走了。我们跟师傅老板吃饭。我有个事情。我有个重要聚餐，我快迟到了。回来再说。这时，爸妈和沈浩明因为有急事离开了，病房里只剩下他们3人。沈浩辰看着家人又一次匆匆离去，心中充满了委屈和愤怒。他觉得家人总是忽略他，于是情绪失控，拿起身边的水果就砸向护工。护工被这突如其来的举动吓得不知所措，只好默默离开。病房里顿时只剩下许岩和沈浩辰。许岩看着情绪激动的沈浩辰，并没有选择一味的纵容他，他只是默默地将食物放在沈浩辰面前，然后静静地坐在一旁。时间1分1秒的过去，沈浩辰看着手中的漫画书，渐渐觉得有些无聊。他时不时地偷偷瞟一眼许岩，似乎在等待着什么。许岩察觉到了沈浩辰的变化，心中暗自好笑。他知道这个看似叛逆的男孩，内心其实也有柔软的一面。于是他轻声说道：“可以玩半个小时游戏。”沈浩辰的眼睛瞬间亮了起来，脸上露出了久违的笑容。这是他们之间第一次没有恶意的交流，气氛也变得轻松起来。许岩拿出手机，翻出之前在马场拍摄的沈浩辰骑马的照片和视频。沈浩辰看着屏幕里自己英姿飒爽的模样，脸上的笑容越发灿烂。他们一边看着视频，一边分享着骑马时的感受。2人之间的隔阂也在这一来一往的交流中不断消除。到了晚上，沈浩明匆匆赶到医院。许岩看着他，终于说出了自己白天就注意到的事情。他将手机里的视频播放给沈浩明看，然后认真地分析道：沈浩辰摔下马，很可能是他自己故意松开脚蹬的，他可能是想通过这种方式引起家人的关心。因为我观察过浩辰，每次爸妈和你在他身边的时候，他就特别的开心快乐。当你们离开，他就会变得很沮丧。为了让沈浩明更深刻地理解沈浩辰的内心，许岩缓缓讲起了一个故事。曾经有个小女孩，因家中经济负担过重，被无奈送去别人家寄养。尽管后来她被接回了家，可始终难以得到渴望的爱与陪伴。小女孩的父母对她的关注少之又少，哪怕小女孩的手被划伤，鲜血直流，父母也只是匆匆瞥一眼，便立刻跑去关心不小心摔在地上的姐姐。许岩深知，在优越的物质条件也无法替代亲人之间真挚的爱与陪伴。一个幸运的童年可以治愈一生，但不幸的童年要用一生去治愈。他决定和沈浩明商量，不让弟弟沈浩辰出国，而是多给他一些关爱。这不仅仅是为了帮助沈浩辰走出孤独，更是为了不让自己曾经经历的痛苦在沈浩辰身上重演。然而他们2人的对话却被躺在病床上装睡的沈浩辰听得一清二楚。第2天，许岩带着精心准备的早餐来到病房。当他走进病房时，竟第一次听到沈浩辰称呼他为嫂子，那声音虽带着几分羞涩，却透着真诚。你刚才是叫我嫂子吗？嫂子。许岩微微一怔，随即露出了欣慰的笑容。他能感觉到沈浩辰正在一步一步的改变，变得温暖而懂事。就在这时，爸妈来到了病房。许岩在病房外拦住了他们，他希望爸妈能留下来一天，好好陪陪沈浩辰。他告诉爸妈，沈浩辰现在的状态很不好，内心极度渴望家人的陪伴。说着，许岩拿出了沈浩辰的画，那些画里大多是一个孤独的人影，在空旷的世界里徘徊。爸妈越看越觉得不对劲，脸上的担忧愈发浓重。许岩接着说道：沈浩辰平时陪伴最多的人只有家中的保姆阿姨，他最需要的不是昂贵的玩具，也不是奢华的生活，而是家人围坐在一起的温暖。爸妈听后陷入了沉思，他们这才意识到自己一直以来都忽略了沈浩辰的感受。在许岩的努力下，一家人终于齐聚在病房里，他们围坐在沈浩辰的床边，聊着一些生活中的琐事。虽然都是些微不足道的小事，可每个人的脸上都洋溢着幸福的笑容。一家人在这平凡而又珍贵的时光里，感受到了久违的亲情温暖。1周之后，沈浩明来接许岩下班。为了感谢许岩这段时间的付出，让沈浩辰有了如此大的改变，沈浩明直接送了他一辆保时捷。我只想给你你想要的生活。你就是我想要的生活。许岩刚准备去开车，手机却突然收到了一条消息，是周泽远发来的，他想和许岩见一面。许岩无奈地叹了口气，只好开车前去赴约。见面后，许岩开门见山，直言周泽远与沈浩明的合作不可能达成。接着他话锋一转，说出了整个公司都是临时演员的事实。原来这一切不过是他精心编织的一场骗局。其实被你看穿，我一点也不惊讶，毕竟请临时演员的套路，你比我熟悉。
周泽远还提到许岩的父母，称他们并不在国外，而是在一个小县城里。他觉得让许岩帮他一把不过是小事一桩。许岩听着周泽远的话，心中五味杂陈。他看着眼前这个曾经充满阳光的男人，如今却变得如此功利和世故，仿佛变了一个人。周泽远还振振有词地说，自己不过是需要一个身份来包装自己，就像许岩营造高知家庭背景一样。许岩听着他荒谬的言论，心中涌起一股怒火。他终于明白，眼前的周泽远已经彻底迷失了自我，被欲望和虚荣冲昏了头脑。可周泽远又怎肯轻易罢休？他将许岩不肯帮忙，直接来到沈浩明面前，不停地提起许岩的假父母，试图让他说服沈浩明投资他的公司。但他心里的那点小九九早就被老谋深算的沈浩明看清，他并没有继续和这个骗子谈下去。谁知周泽远又找到许岩，直接撕破那虚伪的嘴脸。如果你还不配合我真的不能保证接下来会说什么。无论你说什么，我都不会让沈浩明牵扯进你的骗局里。周泽远还是低估了许岩对沈浩明的爱，不管他怎么胁迫，许岩根本不愿配合。怎料男人见许岩这样，为了拿到钱，他往后退一步。这次他可以不要沈浩明的钱，但这笔钱必须许岩来出。我给你1晚上的时间考虑，否则我就在网上曝光你。从这之后，男人像个恶鬼，时刻缠着许岩，就连晚上都会打电话催着要钱。而这些沈浩明都明白，他早就让助理查过周泽远是个什么样的人，也知道许岩打电话的对象就是他，但他什么也没有说，只是悄悄在背地里帮许岩解决一切。经过1晚上后，周泽远并没有收到钱。一个人能无耻到什么地步？他将许岩堵在停车场，迫不及待地想要拿到钱。好在姐姐乔玲及时出现，假装打电话报警，这才吓跑了周泽远。许岩为此很是感动，姐姐还是那个姐姐，虽然从小父母偏心她，但她依旧是那个将自己护在身后的姐姐。虽然姐没什么能耐，但是妍妍你放心，只要有我在，绝对不能让你受欺负了。我揍她。谁知周泽远更加得寸进尺，这次他直接把许岩亲生父母请到了荆州，还将他编造假故事嫁进沈家的事全部托盘而出。乔爸得知后暴跳如雷，他不理解许岩为什么要这么做，为什么会变成现在这样。我乔建斌一辈子没有做过一件见不得人的亏心事，怎么养出你这样一个女儿？乔爸不停地辱骂许岩，什么话难听说什么，觉得女儿就是贪慕虚荣、利欲熏心，连做人的底线都不要，甚至要去沈家坦白真相，揭穿女儿的骗局。许岩听着父亲的谩骂一点表情都没有，因为他早已死心。在高考那年，他就已经对这对父母不抱期望了，也从来没奢望过他们能够理解自己。无论在什么时候，我遇见沈浩明这样的人，我就是会不顾一切手段，抓住机会跟他在一起。那你也不能欺骗人家。我也不想骗他，是因为从小我就知道，所有的事情我只能靠自己。许岩的话像棉花一样打在这对父母身上，丝毫没有波澜。此刻的乔爸从来没有想过他们的错，甚至觉得要不是他们把许岩接回来，他怎么会有今日？他从来不会想过许岩本该过上像乔玲一样的生活，可他的出生不被期待，只因为他不是个男孩，还患有先天性心脏病。不会的，你们不会知道你们做错了什么。听完这话的乔爸起身就要去沈家揭发许岩，乔母连忙拦住他，嘴上说着为女儿考虑的话，可这幅画面在许岩眼里却是无比的可笑。乔家两口子从来没有想过儿时的经历对许岩的影响有多大，他们也从来没有想过以前是多么偏向大女儿，他们只会觉得我养你一场，怎么到头来还成了我们的错了？是他们亲手把许岩推开，现在却又嫌弃他什么事情都不跟他们说，真是讽刺。这是在演哪一出啊？我明白了。是因为你们觉得这样的生活是应该属于乔玲的，而不是我。是说你们想要去跟沈家告发我，再从我这敲诈勒索一笔钱？你怎么能这么想？从此我们断绝父女关系，你再也不是乔家人。乔爸得
就跟着过来了。而乔林也发现一件事，于一鸣跟许妍真的太不一样了，总是滔滔不绝，比跟自己在一起的时候话还多，心里无比的失落。许妍将一切都看在眼里。晚上回到家，许妍考虑再三后，决定跟沈浩明坦白。她先是试探说自己有一个朋友，在婚前隐瞒了一些事情，但现在两个人过得很好。这个朋友想要主动坦白，可他还没有说完，沈浩明就打断了他，表示只要两人的感情好，根本不需要坦白，坦白了反而会成为两人感情中的一根刺。婚姻其实不应该从原则出发的。你说的，原则其实只是一种包装，一种说法而已。其实最后夫妻间有个好结果，才是最重要的，对不对？许妍的第三个追求者终于出现了，男人名叫蒋亮，是商界有名的花花公子。许妍以不同寻常的装扮出现在酒会上，瞬间吸引到了他的目光。原来沈浩明虽然通过许妍跟黄总达成了合作，但现在沈父并不支持他，没有资金支持的沈浩明只能通过拉投资来做自己项目的后盾，这样才能顺利进入董事会。于是他盯上了远航基金，希望能够得到蒋家姐弟的支持。而这次即将举办的金达酒会，两人正好过来参加，所以他希望许妍能够做足功课，了解蒋云和蒋亮的全部资料，好能跟两人搭上线拉投资。许妍二话不说答应了下来。很快到了酒会那天，沈浩明先来到了酒会，他在黄总的调查下得知，蒋云和蒋亮两人是出了名的难合作。姐姐蒋云沉稳冷静，做事杀伐果断，脾气也是出了名的臭，被商圈的人称为投资界的黑玫瑰。弟弟蒋亮看似是个花花公子，实际心思缜密，对数字十分敏感，是远航基金的活账本，还有过目不忘的本领。黄总能做的也只有这些，接下来也只能靠沈浩明自己的能力了。同时他想借助远航基金的事被方磊得知，方磊为了证明自己比许妍强，也来到酒会，本想着找蒋云聊一聊，可蒋云丝毫看不上他，并没有过多理会。无奈之下，他只能去找蒋亮，以为这个花花公子很好攻略。他看见蒋亮因为喝酒难受，便主动调了一杯特制的解酒秘方，番茄汁，然后再加蜂蜜，这两加起来可以解酒。这一幕正巧被沈浩明看见，瞬间勾起了他的回忆。那时的他跟一个女孩也曾经喝过这样的解酒神药，而女孩正是他的初恋女友，也是方磊的姐姐。此时的方磊并没有注意到沈浩明的到来，他蹲下身细心地为蒋亮擦掉鞋子上的污渍。沈浩明明白他这么做是为了帮自己，但他很清楚蒋亮只会在吃喝玩乐的时候才会想起身边的女人，于是他直接上前劝说方磊，这么做只是多此一举。我没那么大野心，我只是想帮到我们的项目，哪怕让他多一点好感，做花瓶，做陪衬，我都没有关系的，你不用管我，我心甘情愿的。绿茶不愧是绿茶，她的故作柔弱也确实吸引到了沈浩明的怜爱。看他为了自己跟别人喝得酩酊大醉，还是端来了一杯热牛奶。而方磊也很是绿茶，他故意将姐姐的手链留了下来，为的就是让她想起姐姐。另一边的许妍却与他不同，她故意穿着记者专用的马甲来到酒会，不一样的装扮瞬间不仅吸引到了蒋云，还有他的弟弟蒋亮也眼前一亮。许妍表示自己是外采太晚了，没来得及换衣服。这个马甲很方便，可以装很多东西，又防风防水。户外作业嘛，最害怕天气阴晴不定，设备一旦受到影响，就会前功尽弃。许妍的这副样子让蒋云想起了他以前的样子，看到对方很随和，便主动提出让他穿自己的礼服。小沈总真的很好福气，娶到你这么漂亮的妻子，工作能力又强，晚上还能陪着丈夫应酬，真的是贤内助。许妍听完后表示自己虽然嫁了一个好家庭，但更多的不想当一个贤内助，更想能够帮助丈夫。但蒋云早已识破了她的伪装，她开门见山地指出，许妍穿工作服现身，就是为了模仿自己以前当记者时候的装扮，用这种方式来博得她的好感。被戳破心思的许妍很是尴尬，但下一秒蒋云却说她成功了，因为刚才在她身上看到了曾经的自己。随后许妍拿出收集的蒋云以前采访的照片作为礼物送给她，这不禁让蒋云对她的好感加剧，她很喜欢这份礼物。出来后许妍借撩头发，对着沈浩明比了一个 OK 的手势，他瞬间明白成功了，于是他走过去，还主动帮许妍争取到了蒋云的专访。边走边聊吧。走吧。沈浩明成功和蒋云搭上线，看着许妍这样被蒋云众星捧月地带走了，方磊心里很不是滋味，于是他故意在沈浩明面前假装自己喝了许多酒的样子，来到卫生间吐，想要得到他的怜惜。而沈浩明也上当了，他来到方磊面前，表示自己和远航基金的合作已经谈妥了，让他没有必要再这么讨好蒋亮了。合作才刚开始，以后的路还长着呢。只要是对你有用的关系，我都会竭尽全力去给你维护好的。方磊的这波装可怜，成功让沈浩明开始心疼他，再加上他离开的时候还特意留下了姐姐的手链，让沈浩明再一次陷入了无尽的回忆中。而另一边坐在车上的方磊并没有喝醉，他十分清醒地跟旁边的人说着，这么多年来，他的心里只有沈浩明，从前是，现在是，以后也会是。
尽管以前姐姐在的时候跟他在一起，可他心里还是忍不住喜欢沈浩明。一旁的男人一直都喜欢方磊，听着他的这番话，便耐心的劝说着他。他有妻子有家庭，夫妻感情又很和睦，你和他之间是没有可能的。这就不用你操心了。与此同时，回到家的沈浩明拿出那条手链，回忆着和初恋的种种。就在他沉浸在回忆中无法自拔的时候，许岩的出现打断了他的思维。你让我采访蒋总的事，怎么不提前问问我？许岩不理解沈浩明为什么那么信任自己，但听到他说自己是最好的，心里很是高兴，将那点怀疑全部都消散了。隔天，蒋家姐弟找到沈浩明提出合作，但却表示他不是他们心中理想的合作对方。此刻的沈浩明并没有慌，而是拿出昨晚拍的照片，表示许岩现在是公众人物，他的形象和公信力影响巨大。这张照片刚发上去就上了热搜，而且还推动了两家的股票上涨，足以证明与他合作只会赢不会输。而就在蒋家姐弟以为沈浩明做的这些都是迫不及待想要跟他们合作的时候，却被他反将一军。现在投资给我的刚好也是4家公司，那我为什么要选择远航？那我等你们电话。沈浩明走后，蒋云觉得这件事情变得越来越有意思了。因为这次事情的成功，沈浩明再次送给许岩一份礼物。看着手中厚重的礼物，许岩心里五味杂陈。一方面是他为沈浩明的用心而感动，另一方面则是内心的愧疚。礼物越贵重，他内心的负担就会越重。那些编织的谎言终究压得他喘不过气来。很快到了许岩的生日，沈浩明特意准备惊喜给他，可却因为方磊的一通电话给破坏掉了。原来方磊为了破坏两人，故意打电话给沈浩明，说自己已经见过浩辰了。沈浩明无奈之下只能先去找他。刚进来，方磊就以此为要挟，让沈浩明跟自己在一起。可沈浩明根本不喜欢他，他让方磊看在姐姐的份上放过自己。谁知方磊竟然直接拿起药全部喝了下去，嘴里还说着要去找姐姐。沈浩明见状夺过瓶子看了看，顾不得其他，立刻抱起方磊送他去医院。而此刻在工作室等了许久的许岩还在等待着沈浩明。不久后，沈浩明回来了。许岩以为他是因为工作上的事情耽搁了，并没有多说什么。许我耀眼中的沈浩明算是我看过的
浩明跟浩辰根本不是亲兄弟，而是亲父子。方磊为了报复沈浩明欺骗自己的感情，将沈浩辰的真实身份说了出来。起初许妍根本不相信，认为方磊为了破坏他和沈浩明之间的感情编造出来的谎言，可方磊却能将其中的细节全部都说了出来。原来沈浩明在伦敦读书的时候认识了方磊的姐姐，两人很快就坠入了爱河。后来方磊姐姐意外怀孕生下了浩辰，但当时他们的年纪还小，所以孩子一生下来就被沈家接走。沈父担心未婚生子传出去不好，再加上知道的人不多，便对外宣称浩辰是他们的第二子。再后来方磊的姐姐因为潜水去世后，这件事就成为了永远的秘密，只有方磊、沈浩明和沈家夫妻知道。许妍听完后大脑瞬间宕机，她不知道方磊说的是真是假，而方磊接下来的话让许妍更是震惊。你生日那天，浩明在我家里，他应该没有告诉你我和他做了什么吧？听完这些的许妍强装镇定，表示她相信沈浩明，只要他没有亲口说，自己是不会相信方磊所说的一切。怎料方磊继续刺激许妍，表示浩明哥一开始就不是找老婆，而是一个能够印在结婚证上的名字。许妍更好在那个时候出现在他的视线里，既没有背景又好拿捏，还能帮助他的事业更上一层楼。虽然不是门当户对，但你也算聪明又有野心，最近当上主播，正好可以用来宣传他的事业，他的为人。回想着之前发生的一切，许妍开始慌了，一切都串联了起来。而看着许妍难以接受的表情，方磊继续刺激她，说她能考上新闻主播的位置，也是沈浩明在背后动用了很多关系。听完这些的许妍眼含热泪，整个人很是崩溃，以至于浩辰向她走来，她都不知道该怎么面对。回想起沈浩明跟她说的种种，她的内心开始动摇，但她还是想听丈夫亲口跟自己说这些。晚上回到家，许妍看着正在忙着做饭的沈浩明，直接说出了方磊告诉自己的事情。沈浩明听完后也不再装了，他坦白了沈浩辰是自己的私生子。为什么要瞒着我呢？我不是跟你说过，任何影响我们之间感情的话都没有必要说出来吗？那你打算要瞒多久？一辈子吗？你为什么要骗我呢？听着许妍说的这些话，沈浩明转身来到保险柜，拿出一叠资料，直接甩到桌子上，揭开了许妍的真实面目，并表示当初刚认识许妍的时候，她的外形和品质都是自己喜欢的，而且沈母是个极其挑剔的人，很少有女生会取得她的欢心，但许妍做到了。再加上许妍是个聪明且懂得忍耐的女人，如果她要找一个门当户对的真千金，可能他们不会容下浩辰，但有弱点的许妍可以。还有就是许妍有野心，可以助力自己的事业。我是骗了你，但难道我没有大方给过你任何的支持吗？在沈浩明心里，他们各需所需，不必抱怨。是自己帮许妍节目冠名当上新闻主播。当林涛闹事的时候，向银行领导施压，周泽远用身份要挟许妍，自己则调查罪证送他进监狱。沈浩明觉得他骗了许妍，所以愿意花钱买下他所谓的谎言，而他只希望许妍做个完美的妻子，助力他的事业，照顾他的家庭。而他作为一个丈夫，尽自己该尽的责任，祝许妍事业有成。听完这些的许妍一脸冷漠地看着沈浩明，觉得自己先前的爱恋和愧疚就像个笑话，但他还是问出了自己一直想要知道的问题：你有真的爱过我吗？从一开始知道你是骗子，我就不可能动心。此刻的许妍终于明白了一切，之前沈浩明对她的所有奖励，原本她以为那是对自己的爱，可现在看来就仅仅只是完成任务的打赏而已。你可以理解成是我对你符合我条件的一种认可。许妍，你再怎么纠结，就显得不够聪明了。沈浩明也不再装了，直接跟许妍摊牌，两人各需所需。他需要有人帮自己照顾家庭，助力事业；许妍想要当上主持人，他们之间本就是利益共同体。而许妍也终于明白，为什么自己每做对一件事情，沈浩明都会挑选一些昂贵的礼物送给他。他本以为那是爱，却没想到那只是两方合作之间互惠互利的报酬罢了。听着沈浩明句句不爱自己的话语，看着桌子上的那一沓资料，许妍心如死灰地离开了这个房间。她漫无目的地走在大街上，回想起两人之间的种种，终于确定了丈夫对自己没有任何爱情。就在这时，沈浩明找了过来。此时看着沈浩明，想起一句话：你在众人之中，暮色深浓，无法辨认，不会再相逢。沈浩明上来开门见山，询问许妍有没有想清楚。此刻的许妍无比的平静，她表示要是想离婚的话，自己也会同意的。可沈浩明要的并不是离婚，现在他的新项目和公司正在起步中，不希望被离婚影响到，所以他还是希望许妍能和自己继续扮演恩爱夫妻。但真正动心的许妍自然是不肯的，她不希望跟沈浩明继续这样貌似神离的做一对假夫妻。怎料沈浩明直接以许妍的工作作为要挟。你现在还没有正式转入新闻岗，你应该不希望当中会出现什么差错吧？
听完这些话的许岩突然觉得自己的这份工作像个烫手山芋一样，甚至想要脱离。随后许岩回到单位，录制完新闻后，听到了主任表扬自己，还让自己继续做下去的时候，他突然觉得沈浩明说的也没有错，自己做的这份工作确实能够为他提供顺风顺水的信息途径，而且这一切确实也是沈浩明给他的。他彻底想通了，于是回到家特意做了烛光晚餐，并放低姿态，想要挽回这份感情，表示自己可以做好一个妻子的角色，也可以接纳浩辰，但只求一点，希望沈浩明能够相信自己对他的爱是真的，无关身份和地位。然而面对许岩这么卑微的示爱，沈浩明却无动于衷。你还是图名或者图利吧，这样我还会觉得你真实点。就像你说的，我们之前说好的，无论在工作或者在家里，我们各司其职，互利互惠，这样不是挺好的吗？在沈浩明眼里，许岩就是个图名又图利的人，他不相信许岩对自己有真爱，所以许岩现在对自己所做的一切都只是演戏罢了。而此刻的许岩也彻底死心，他明白狼来了的道理，撒谎太多次说真话的时候，没人再相信。许岩就这样跟沈浩明两个人一起成为了表面的夫妻。看到沈浩明一个劲儿的在记者面前伪装两个人十分恩爱的样子，面对镜头许岩有点说不出话，甚至觉得丈夫在镜头面前在暗暗的点自己。沈浩明为此很是生气，他像对待下属一样对许岩，让他在第二天的慈善会表现好点，不要让人看出来。只要你表现好好的，我保证新闻主播转正的机会你十拿九稳。谢谢沈总。就在两人准备睡觉的时候，律师打来电话说方磊要自杀。原来方磊这几天一直联系沈浩明，沈浩明并没有理会他，所以他才想出了这种办法。而沈浩明接到电话后就匆匆赶往现场，面对方磊的要挟，沈浩明丝毫没有怜惜，只有厌恶。他直接将方磊踢出新项目的参与，说完冷漠的离开了。晚上参加慈善会的时候，许岩彻底不想再配合沈浩明，他故意将方磊拉到身边坐下。沈浩明出声制止，许岩丝毫没有理会，甚至开口让方磊有时间多帮他照顾好明哥。这些话让方磊都有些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而沈浩明看到许岩像变了一个人一样，只是沉默也没说什么。而在拍卖的时候，许岩更是拿着沈浩明的钱，用最高的价格买下一个钻石戒指，160万，左边出价160万了，朋友们还有没有加价的？160万，第一次，300万。他在拍卖会上用沈浩明的钱拍下天价钻戒，然后很是大方地送给了方磊。拍卖会嘛，争来抢去的，不过就是个由头，煽心为重，所以在这里呢，不会有什么好东西。许岩这番话看似是在说钻戒，实际上是在暗指沈浩明，老娘现在不爱了，他就是个不值钱的，让方磊随时拿走。而沈浩明第一次看到这样的许岩，一时间不知道该怎么办，只能默默任由他胡来。两人走在一起的时候，沈浩明警告许岩适可而止，但许岩丝毫不在意，还拿他曾经说过的话对了回去。大方点，你说的。无人知晓他内心的真实感受。次日夜晚，老家的平静被一则电视采访打破。姥姥在屏幕上看到了许岩参加那个项目开工仪式的身影，他站在沈浩明身旁，面容却显得异常憔悴，眼神中透露出难以掩饰的落寞与疲惫。这位自幼看着许岩长大的老人，敏锐地捕捉到了孙女脸上的每一丝细微变化，心中不禁泛起阵阵忧虑。他似乎从许岩那冷漠的表情中读出了这些日子以来孙女所承受的不为人知的痛苦与挣扎。与此同时，许岩正坐在新闻后台的化妆间内，对着镜子用卸妆水缓缓擦去脸上的妆容。随着妆容的褪去，他的眼泪也不受控制的滑落。自从向沈浩明坦白了一切之后，他便陷入了深深的迷茫与无助之中，未来的路该如何走，他一无所知。就在这时，姥姥的电话打了过来，如同黑暗中的一束光，给予了他一丝慰藉。妍妍，你最近过得好不好呀？为什么突然这么问？没什么，就是在电视里看到你好像不太开心。电话那头姥姥的声音充满了温暖与关怀，她的话语如同春风拂面，让许岩紧绷的神经得到了片刻的放松。姥姥提到了希望许岩能够好好照顾自己，还建议让沈浩明陪她去旅游放松心情。但许岩的心中却有着更为迫切的愿望，他想要回到姥姥身边，感受那份久违的亲情与安宁。姥姥虽口头上说自己过得很好，还催促许岩抓紧时间生个孩子，让自己能早日抱上外孙，但许岩知道这些简单的愿望或许已难以实现。回到家中，许岩的目光被冰箱里那瓶熟悉的桂花酱吸引，那是姥姥亲手制作的，承载着无数温馨的记忆。他本想取出一小勺回味那份甜蜜，却不慎失手，将瓶子打翻在地，桂花酱洒了一地，如同他此刻破碎的心情。次日清晨，许岩决定即刻启程回家看望姥姥。然而当他踏进家门，迎接他的却是空荡荡的房间和紧闭的门扉。正当他疑惑不解时，邻居来到了家中，告诉许岩发生了什么。哎呦，妍妍，你可算回来了，走
昨天晚上你姥姥晕倒了，我们赶快给她送县城医院了。许岩顾不上多想，立刻驱车前往医院。在病房里，他看到了昏迷中的姥姥，心中充满了自责与愧疚。母亲告诉他，姥姥是间歇性脑缺血发作，幸好送医及时，才没有造成更严重的后果。此刻姥姥需要的是静养与陪伴。在许岩的坚持下，他留了下来，独自一人守在姥姥的病床前，看着这位唯一疼爱自己的人躺在病床上，生命如此脆弱，许岩的内心充满了前所未有的悲伤。他认为这一切的不幸都是因为那些无法言说的谎言所导致的。在这一刻，他终于下定了决心，要与沈浩明离婚，彻底结束这段充满谎言与痛苦的婚姻。夜幕降临，医院里一片宁静。谁让你回来的？醒了。许岩意外地发现姥姥竟然醒了过来，他看着眼前的孙女，眼中满是慈爱与关切。许岩向姥姥倾诉了自己的打算，想要在荆州为姥姥购置一处郊区的房子，让她搬来同住，以便更好地照顾她。但姥姥却看出了许岩的真正意图，她虽然感激孙女的孝心，但更希望许岩能够过好自己的生活，不要因为自己而耽误了前程。她习惯了乡下的宁静与自由，不愿成为孙女的负担，于是便想着让许岩回去，不要耽误了她自己的工作和生活。而另一边，沈浩明在公司里得知了许岩打算离婚的消息，心中五味杂陈。现在是他转正的关键，为了那个岗位，他努力了很久。他不会放弃这个机会，更不会放弃现在拥有的一切。沈浩明很是自信，他认为现在是许岩转正的关键时期，为了那个岗位，他努力了很久，不会轻易放弃这个机会，更不会放弃现在拥有的一切。但很快就被打脸了。晚上，许岩直接拿着离婚协议来到沈浩明面前。这一刻，许岩不再害怕沈浩明的威胁，也不怕被戳破谎言，宁愿净身出户也要离婚。我们离婚吧，不要你一份财产。一旦离婚，你现在享受的豪车、别墅、司机、保姆、奢侈品，以及跟沈家所有关系的资源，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本来就不属于我，而且我现在不需要了。许岩终究还是提出了离婚，谁知沈浩明为了维护自己在公司的声誉，竟用他的事业作为要挟。然而许岩根本不怕，他直接给方磊打电话，利用激将法让他说出浩辰是沈浩明儿子的事，然后录音，以此来威胁沈浩明答应。是想要和平分手，还是鱼死网破？